我不配当美食博主，我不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阿星。今天我们去吃一个网红开的店啊，古力摸摸虾，它真的是一个网红店铺。不行了，我有点头晕。今天我还约了个特别好的朋友，打算过去品尝一下这边的虾。Let's go。摸摸虾，摸摸虾，它这啥意思啊？这个？放虾皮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是个土包子，我不配当美食博主，我不配。这什么饮料？山楂凉茶。山楂凉茶。好喝。哎呀，健脾开胃。能多吃点啊，多吃点。哦，谢谢。卖相是没有问题，这是一份小份的虾，薯条、芝麻团，这是个4050的虾。你好专业啊，营销经理。喂，你开玩笑，吃的多了就知道了吗？先尝一口。味道好。可以啊。它这个炸的刚好。它这个虾最爽的就是什么？它这个开背开的很大很大，而且还有一个，它开这么大的背，超级入味儿，虾线真的巨干净，你看一下，一点那个虾粑粑都没有。有些地方啊，它那个也开背，就是尾子这个地方不是不好取吗？它就留了一截虾线，就特别倒胃口。你要不然你就不要开背，你开背了，你就给我把虾线取干净。我觉得这一点是可以给好评的。哇，这样吃好爽！看，这是我的螃蟹。找2个夹子吧，大哥。你要求也太高了。净消费138。这家店我感觉整体来说是不错的。第一个地方就是它这个虾背开的非常的大，干净，这样子它的这个虾就很入味儿，是很入味儿哦。那关于这个套餐到底够不够吃呢？2个人是够的，没有任何问题，对不对？味道上没有什么问题，味道也挺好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